过来，咱来控制了八个货。哦，第一个叫逆水啦吼。那而且咱无法得用，因为时间不太济吼，咱大致上讲一下就好。伊意境就是咱黄都这样讲的，状态是有起起落落的。哦，所以有当时啊，咱会惊伫头前，啊，有当时啊，咱会对伫后边。哦，啊，惊伫头前代表咱话，咱较主动。哦，咱较主动，咱较啊，若对伫后边代表咱较主动。哦，有当时啊是安尼啦。啊，咱的主动代表咱话，咱苦就啊，咱苦就，咱对刀的信念不高，咱对刀的体会苦就，咱得去带领道心一起。啊，有当时啊，拄着挫折，咱较退一的时阵，啊，咱得对伫后边。所以